根根才等北鼻音，小小儿语打雷声。崔学堂和陆湘怡两个人各奔东西。崔学堂还不晓得陆湘怡你离下来到啥个地方，你不晓得。抱着血泡泡这样一个人回转家乡，一晃16年过去了。其实这个16年哪样说呢？我汇总起来，是用一个字来表达：苦。因为崔海堂起个长话是那个家乡叫安徽张士村。这个地方不是鱼米之乡，所以16年下来，苦头吃足。到今朝一日，假使你再看见崔海堂这一个人，你不认得着，那叫三十风采，荡手浮人。过去辰光的漂亮，各种倜傥风流。各种神气，各种神采，你寻不着。这个人头发蓬松，这张面孔下过水，皮肤是没人出黑。当初辰光，一张眼睛弄黑头，细细把一块挡了个眼眶半边，两条刀疤黑出只紫微微，两只看像八家这样。背了面孔浪向，搿张面孔，啥人也不要看。葛么搿身体呢？假使说今朝身浪向衣裳，现在说起来分扭起来，敞开这个胸，怕人的眼丝跟肋旁骨根根带了外头。搿身浪向的衣裳裤子补丁上头。再当补丁，擦脚兔子外皮是这样一个吹海的，这个是外边里向是为也不灵光。啥体是为之囡恩，养活囡恩不算数，还要让你读书，所以个崔海堂拼命走，还拼命上一口是一口，到今朝一日。再老神仙，也晓得谁满脱囡恩两张眼睛，每日天辣浪吐血。那么台里个铜钿阿盖回转来的辰光，来像两只相子，回转来的辰光是绝日，身半边回点铜钿，但是谁因为搿趟长花太晚，16年来，真的是吃光。台里向现在是囊脱空空，陆湘怡也有消息，音信幸福。那么说起来，崔海堂，你搿个人啊，你活了了，你还有啥个质量？你活了了，你还有啥个意思？其实到今朝一日，那是崔海堂也剖析，崔海堂。真不怕死，但是你要关照你啥个死，你活了了没啥意思，你理解错着。崔海堂现在辰光，你会觉着搿人活了了，精神啊，还是非常非常的充实。啥体那是囡恩，你能想得到？这个囡恩啊，不能养着。这个囡恩漂亮，这种漂亮也像爷，也像娘，真该爷娘。你说起来好个称呼，但是大部分呢，像陆湘怡各种标志。16岁大姑娘，这小姑娘聪明，学堂里向这个读书啊，你把到今朝一年个小囡读书要4块钱6门功课。12个阶级，搿个小囡用不着，
几乎门门功课100分，真懂事体。小牛顶顶眼睛就是懂事体。上天你让我搿个环境里向长大，你看得出呀，所有一切侪为自家，苦团吃足，所以爷个闲话你是言听计从。搿一个囡来向川海棠哪个宝贝，按了嘴里怕痒，吐出来怕烂，摆了水上怕呛，顶了头上怕棒，也实样欢喜的了。但是最近川海棠虽为自家搿个囡上做心事了。啥体小囡16岁，让乡下头16岁个大姑娘，媒人爸爸已经上门，哪行办？假使我爷第一点头个说话，囡那就加了给他落下来。搿个也算是我个囡一生也就会救着。那也晓得川海棠，你心里向你啷想啥？你啷想将下来还有啥搞到那罗香姨门前的搿一个囡顶哈是个大学生？川海棠我脑子里居然为这样一个目标，当然你晓得搿个目标很难达到，伤心事。但是每当搿个辰光，川海棠会得脑子里最近会得算出一个年头，啥个年头？我川海棠不是没生路，有个。啥体？我川海棠啥人？我川海棠绝育唱京戏的绝育。假使是我弄我的经验拿出来，我会让囡恩唱戏，囡恩实样漂亮，极其聪明，搿条喉咙也在。可以说用不着1到2年，肯定才懂的。搿一家人家有经济的状况，胖飞个身材讲了。但是川海棠每当动到搿个脑筋，你倒是分看见川海棠会得起手往自家面孔上向啪一记耳光。我哪可以？我川海棠唱戏，口头接触，我他自家来话实讲一点，我从今往后，我川海棠再也不达到搿趟上话，我再不开口唱一场戏。川海棠，你哪可能再为着自家囡吃自家搿口饭？但是难办，所以人啊，这个生活当中总是两难之间。最近川海棠身体也不大灵光，搿2天是，哎呀，热着让人吐血。阴子天，川海棠到田里向去个只，唱到田里向，加上刚刚一动了，喉咙口痒兮兮，一阵咳腔，啪，一口血吐出去。奇怪了，搿口血吐出去，顿时之间，内心会是惊心什么，立不牢个子，今朝非要硬唱个子，所以加上回转去嘛，当你挂上了讲，唱转去。但是屋里向为不能让囡恩看见，加上边浪向毁脱，靠背浪向盖下去嘛，推个把茶壶推上去，空的。对个，今朝转来得着，囡恩思维分说。美宝呢哈？哎呀，美宝屋里向3当高呀，日脚来规矩，要在地里做生活们，搿美宝屋里向3吃3饭。今朝个饭刚刚米包下去了呀，那爷已经做着呀，已经奔起来了。爸爸，这没烧水呢。爸爸啊，您吐血了啊？我吐血。你瞧呀，啊，你嘴角边上还有血丝呢。你说有血丝？您看两边都有。啊，也死垮了这，没能分开干净。哦，这么吐血呢？这是爸爸牙齿出血。你看，还要骗我不？牙齿在出血。爸爸，我去请郎中啊。我说没有。怎么了？什么话？有看病的钱，吃饭的好。我今天不管了，没办晓得个呀。要可是几日天灾，随便了一去请郎中，所以到了奔出去。不叫个辰光嘛，郎中先生搭个没开下方子，没办法是要困个自家呢，拿着搿张方子吃药，落得进去。哎呀，那天看看搿搭地方的山，
搿镇浪向三杯店的预改，内当中搿杯药房的名字为蛮好听，叫百湖堂。每把打进来嘛，掌柜爷爷。哎，搿杯店嘛晓得一点点，掌柜的侪是伙计，是一位老先生，总马上去60几岁，现在就让办案事门前忙啊！搿水浪向搿灯子拿了一位一位夜了撑。水浪搿个辰光，听见背后头个三姑娘杀切我声音，啥人家啊！我没倒，我爸爸生病了。来，娘我看啊，娘看。我来娘家身体不好啊。是的。分眼。怎么？分眼。来娘家了让瞌睡，腰里向没困没着。我又在手里领个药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放心。怎么样？年轻的郎中先生好给，郎中先生叫一天药，就是一天药下去，来娘讲是还在。哎呦，可是定心不善。掌柜爷爷，您真有本事。你稍微等一下啊，你等一下。我等着。我搿张房子我弄好之后，马上过来啊，等你弄啊。老先生，或者美姑娘来边浪向来，你重新去做生活。房间里他不只是有两个人相安无事，嘿，你哪晓得？从来是事月人，这风不止。所以保护堂夜店的单个一般店叫啥呢？叫金河店。啥叫金河店？金河店就是现在搿种超市，小叫个超市，北方人叫金河店。金河店的老板呢？死得早，叫英年早逝，是老板娘娘当的。搿老板娘娘哪样子呢？姓三娃又是黄，一个大块头，搿块头大到哪一日，像我搿种身配，6个拼起来不就里一个，搿块头这么大块头一个，搿张面孔是像面盆搿样大，头发没几根，搿么呢头发上面呢，就马虎点呢，你欢喜梳盘头的，头发啪一盘盘起来嘛。要细筷子，搿头浪向一点点个头发盘起来，3股张眉球上顶辣头浪向，面孔搿能大，你也马虎点嘛？你要塌3花粉，哎呀，谁要塌的？好得伊发出来一个动静，搿顾客头浪向个便宜货塌过来，塌住，搿张面孔塌得三白，身浪向，伊搿个衣裳里欢喜靠身，你就马虎点，你身浪向个肉啥样多，你就马虎点，靠身也靠了身浪向。是嘛？那么好，搿身浪衣裳一扎扎到身浪向，该当个肉一轮，马上去三姑娘叠了那个蓝棉花毯上个衣裳子。今朝大当杯，大红头子加匀，新衣裳，啥事体做呀？搿点小么晓得一点点，跑那个拳台浪向东张西望，看啊，还有啥个生意经了啥么子？看几个啥？谁叫这看见小姑娘美吧？到单个保护堂夜店里向去，你哪想得到？加上搿个王奶奶，方圆几十里，连丁欢喜就是吹海棠的囡恩，丁欢喜搿个小姑娘，哎呀，看见你靠我，哎呦，我倒是谁了？原来是梅姑娘。梅伯一听嘛，哎呀，搿点声音嘛，金河店的王奶奶，哟，要归再给，是别人刚才还多讲两声，唯独搿个人你也当心点。王奶奶，我是梅姑娘啊！到街上来啊！是，到街上来，咱不到我王奶奶这坐一会儿啊？不行，爸爸生病，我来出药的。瞧你闺女现在没事了？不，过来坐一会儿啊！不行，一会儿就好了。你就不知道王奶奶想死闺女了？来坐一会儿。不行，真的不行。瞧不起我王奶奶是吗？不是的。王奶奶不高兴了。您别。你瞧你不过来，你不过来是吗？我来拉你了。哎呀，不用，真的不用。乖的亏的女实在欢喜不够，所以一个屁股浪凳子浪向捏下来一只，啪，高凳子浪向下来，那么来想，上头啥样大，下头两只脚再能大嘛？晓得一点点，立到地浪向，立不稳稳，搿个老句，立到地浪向里老句，两只手
这个塞子上，砰，妖精敞开来，我说梅姑娘了，瞧你，你说王奶奶叫你过来，你都不过来，来抓一把，来，王奶奶再坐一会儿吧，哎，奴隶拖到自己到地上盖里向，等这帮青下去没伸出一只多人盘，来王奶奶这儿啊。这自家啊，到了自己家里了啊，随便这是香瓜子，来，咱们吃。哎呀，谢谢，王奶奶真的吃不了。花生米掉了，这是鸡蛋糕来了，鸡蛋糕也吃一块，真的吃不下这么多。到王奶奶这儿了，这就像自己家里一样，是吧？王奶奶可把你当闺女人。我知道。吃吧，哎。哦，那边看这个王奶奶，你这个配的脑门里淋雨一公啊，难配的。你在欢喜四门四大的，我说闺女，好久不见了，王奶奶想死你，瞧，王奶奶是好久不见了，咱闺女就好久不见，如今越来越漂亮，学校里是毕业了是吧？瞧你，咱闺女早就毕业了嘛是吗？我说你问我王奶奶好不好？哎呀，我王奶奶可好呢。你不也吃了一筐子呀？哎呀，我记啊，门之间归位，大概才是你自个为的。王奶奶，我挺好的。今儿到街上来，什么事呢？药店里边去了。我爸爸生病来着。爸生病了。我说你爸爸是生死果，是不能再下地了。我也知道，可是我们得吃饭呢。瞧你，如今不是初中毕业了，挺有学问了，为什么不到外边去找个事干干呢？我也想的呀。可是爸爸说我不行。我知道啥不行了？你爸爸是不舍得离开他身边，他不放心是吗？是。瞧你你爹了呢，就看不见现成的一条赚钱的路，怎么看不见了呢？与现成财动的路噶，王奶奶。哪儿有现成赚钱的路呢？哎呦，你还不知道你爹干什么的？你爹以前可是一个大名鼎鼎的红军儿。是啊，那又怎么了？为什么不让他教你唱戏？教我唱戏？哎呦，我说闺女，有一人二妞。知道的，你知道的，是我同学呀。是啊，他怎么了？不是读书读到一半他就不念了吗？要说这闺女要多笨就有多笨，可是如今二妞到哪儿去你知道吗？唱戏去了。他能唱戏呀？是啊，我也觉得奇怪，这二妞怎么唱戏？嘿，如今人家了大把的赚钱了。真的？所以我就替你想着，你爹大名鼎鼎红军儿教你闺女长得水灵灵的，那么漂亮，你想这一学还用不了多久，还不大把赚钱。哎呦，但真个有点妒忌在。哎呦，这个同学聪明是真不大聪明，小好仔细才懂为啥？王奶奶，您的意思是我也唱戏挣钱？是啊。不行。为什么？哎呀，你哪晓得着？啥个唱戏了？唱戏要好个呀！前2年鱼年过年，邋遢你落得个鱼啊！那么饭出去白相，到哪里去玩？我搭爷讲说爷，别人讲三叔你是角儿，你实干有名嘛，唱2句戏拨我听听送2份鱼钩，要面孔1倍呀！你当我讲的，什么唱2句戏啊？从今以后，唱戏这个2个字，提都不许提。那么你想，唱戏提也不能提，人家还好噶，可是会得厉害的啦，王奶奶。
爸爸唱戏这么红的角儿，脸都毁了，他怎么会答应我去唱戏呢？不肯的。这话说的也在理。可是天底下那么多人唱戏，没都把脸给唱坏呀？你搿句话对了呀！天下世界唱戏谁也唱不脱面孔嘛，还有人去唱戏的啦？这话是对的，可是王奶奶也不行啊。咱就不行了。您想啊，要唱戏得学呀，那就得请人来教我。这可不行来着。弟弟是四下家中穷。教我呀！我是闺女。是王奶奶不好。怎么王奶奶？是哪壶不开，王奶奶偏提哪壶。不，这不怪您。呀，王奶奶，你怎么哭了？怎么了？其实你不知道我王奶奶的心思。王奶奶是一直想帮你闺女，可就是帮不上啊。哎呀，王奶奶，您别难过。三三要啊，你们一直是给这个王闹闹不会喊伊，每趟你到你屋里，总归把你蹬出去，把人家来得个还动情以为。王奶奶。这日子我是习惯了，我过惯的，没事儿。你是不知道，我王奶奶啊，也是有一个闺女的。哦，要是今儿她还活着的话呢，是也跟和你一样大了。所以王奶奶看见你闺女，就想着我自个儿的那个了。原来是这样。王奶奶别难过哦。是有，我老想了，要是你闺女是我的闺女，我哪会让你吃这样的苦啊？王奶奶您可别这么说。什么话？这么好的闺女，嘴上没有，身上没愁的。我说闺女，王奶奶问你一句话。您问就是了。要是有人肯教你戏，还不要你的钱，不知闺女你喜欢不喜欢学戏呢？喜欢。和王奶奶说真话呢？我真的喜欢，可爸爸不让。不要钱，你喜欢？不要钱？当然。有人愿意教我。替我世界有什么好事体噶？王奶奶，哪有这么好的事儿呀？王奶奶哪曾骗过你闺女啊？王奶奶就是买地沟油也不卖给你闺女啊！真想学。
想，我真的想学王奶奶。好嘞，怎么？闺女要是真想学的话，我王奶奶这个忙呢，我可就帮上了。怎么了？怎么帮？我和你说呢啊，哎，这话你外边你不能说啊。好的。别人问起你不能讲啊。哦。我呢有一个兄弟，叫商老二，同母异父的兄弟。哦。唱戏的。那有名啊，和你爹都差不多。是吗？可有名了。哎呀，后来呢，上了年纪了，他就不唱了。现在闲着没事呢，就到我这儿来玩玩住那么几天呢。闲着没事，我让他教你，怎么样？真的呀？我是自家兄弟，一个小钱都不要你，好不好？我不相信自个的耳朵。真的对吧？那我就把他给叫出来，再来啊！我来叫啊！老二，老二，在里边吗？快出来呀！记着嘴了往边浪向，一个门档子里向围一间房间，房间里向一只床浪向坐好一个人，也是一个兄弟，的确同母异父兄弟上了你。上了你，也是唱戏，的确唱戏，比崔海棠多13岁。故而老早就出去，刚刚学戏在讲，侪蛮认真。加上搿个上老年得知外头，哦哟，居然没几年把你唱出一点点个小名气。但是哪想得到，刚刚有点名气，连面上一样么子，啥么子鸦片。那么好了。等到你的话上来嘛，你吃搿个么子，你还有动力啊？你没动力，你哪办？结果上了你推给人家么子，所以还没几户业家，搿个整个金家家里侪晓得，搿个上了你吃鸦片个老枪，年纪没轻啊，家里老枪推么子个祖宗，再留下来没几户业家了道不开，活龙也退回。后来呢，随了那种草台班子里向混到今朝一日，草台班子里向也不要离个身。那么呢，随到搿个阿姐屋里向来混饭吃。搿个大块的女人啊，心里向乌拉不出。所以平常我只管骂三骂你没吃三个真的啊，伊要吃白饭，伊要吃黑饭。屋里向刚当盖子再能大，不能吃光碗。啥个上了你嘴巴会了啊？只要你别是讲我搿个兄弟，我有本事，一身本事辣身浪向，你为啥个本事？你为啥个出息？那阿姐呢？有桩事体不晓得你阿姐阿肯帮忙了，啥个事体？我当然讲，我最近我看见个小姑娘，哦哟，从门口头过去，搿张面孔漂亮之绝。后来我当听着，搿个小姑娘是崔海棠东大个囡，崔海棠个囡。我都讲他小姑娘自然漂亮，方有几十里，顶顶标致的小姑娘。后来我还听见搿个小姑娘会唱歌来，搿条喉咙杀出崔海棠个囡，搿条喉咙实在怪。啊，这样呢，假使你有本事，你如果小姑娘学得我给她来跟我学习，阿姐用不上3个月，我顶到顶养活你，阿姐也相信。但我看这女人，你搿个闲话是不相信，还是？但是你也想得，崔海棠搿一个囡啊，那可是你个命啊！得脱你个囡是3个月你个命，所以搿个大块头女人。哪说呢？为知自家搿个不争气的兄弟，随便把忙里向来了，居然鸡汤到崔海棠屋里说风说水。不晓得崔海棠几多时光，一听搿个闲话，应头晓得拿搿个大块头女人啊，总有啥个目的，啥个意思，所以不理的。搿个叫篱笆扎得紧，牙根钻不进，没办法。不晓得上老年现在辣浪里向一听嘛来，阿只要有本事啊！其实是啥呢？今朝是趁人之危。搿小姑娘嘛是小人，上当了。那么呢，出去啊，姐弟2家头双簧唱下去啊，上老年哪样子？
虽长条子，长龙面孔，德国面貌，小眼睛，大概经常要头痛了，不至少上贴2块3角牙。头浪向搿顶帽子倒是顶瓜皮帽，搿个帽底子特细，挡辣边浪向，我那冷冷哈呢，哎呦，吃鸦片落得来个辰光哦，一直没辰光。身浪向来不要说啥，上了你倒是一领随上衫，随便个香烟洞洞多个大洞洞，或者几个小洞洞，塞包落着几只小洞洞，要4块拎起来张子这样一顶披辣身浪向。现在周岁4一洞，元岁子出。出来个做啊，泪子往一笑，打打毛的们。我说姐，你叫我有什么事啊？好兄弟，来，今儿给你介绍一个人呢。瞧见吗？这闺女是谁？你同到秋海棠的闺女。闺女啊，这就是我的好兄弟啊！您呢，得叫舅舅。妹妹你好哟，这个舅舅啊。那搿副腔调个讲眼口落头，怕得来。哎呀，不过这一身美白啊，人不可蛮些啊。你像你样呢，曾经是15个角儿，现在像啥样子？所以恭恭敬敬打上来嘛。舅舅，哎呀，你就是秋海棠的闺女。是的。哎呦，像，我瞧着了。比你爹还漂亮啊！你爹好啊啊！还好。好久不见，这话一说起来，那都要20多年没见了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爹不得了啊，不容易，这唱戏唱到这份上不容易。你不知道从前呢，在这个舞台上呢啊。我告诉你，南北就出了2个亲姨，2个，北方属你爹最红，南方呢，那就是舅舅我老二了，老花，这都是老花了。原来是这样。坐。哎呀，您来做客，欢迎啊！我说姐啊，叫我有什么事了啊？好兄弟。啥个事体？一桩事体呢，从来分听说过。翠海棠那个洞的，过去辰光啥样个教育，今朝是穷昏脱个只，要西夸自家囡啥样漂亮、啥样聪明个囡，一生不肯教。那么现在日脚过得啥样样子嘛？我想帮你个忙，还有啥呢？兄弟各里2场戏，闲话我讲了谁对？一个洞地发怒，俺晓得纯粹是帮忙，俺晓得。我说姐。你说帮忙，你爹他不愿教啊？你爹那戏好不愿教，他不准我学。哎呀，可是我说姐你不懂，今儿就是我想帮忙，他想学，可还得要是这块料啊。我得听听你耳音怎么样。你这嗓子怎么样？我得听听啊！不是想教就教的嘛啊！你等一会儿啊。好的。你等一会儿啊。哦。我上了你三姑娘这个讲，到房间里向进去了，一些出来，水浪向弄一把金壶，看上去，搿把金壶是上有分拉，上头侪是灰哦，灰人大红灰。闺女。哎呦，怎么想着学戏了？哎呦，这样吧啊，行了，就教，不行了，这事呢千万勉强不得啊。明白了啊，接下来我唱，你也甭管这个词儿是什么意思，你跟着学就是了啊。我一听就知道啊，你是不是这块料啊？叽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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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叽，嘎嘎嘎嘎嘎嘎嘎，叽叽叽嘎嘎嘎嘎，叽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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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叽。来了啊！哎，哒哩哒当啦啷当铃，铃哒叮个啷，
呢，为内部经过那拉到石岗摊位，三姑娘讲不对人啊，蛮好子，一个青年能够老两句蛮好子，听好了啊。这第一句来了，苏三离了红铜线。喂，那个玩意，那条活龙拿上岗摊位，对不起，搿吃鸦片搿条活龙下头怎么弄不转来个噻？来，美白是也吃来着呀，舅舅，怪好玩的。是，什么好玩？我说闺女啊，你怕难为情，不能怕难为情，知道？哦，我不怕。啊，现在你当我面也就1-2个人，将来你要当1000人、100人那样唱啊，你不能怕难为情。我不怕难为情，那舅舅您再唱一遍。我认真啊，听着啊。好。当当当当当当当，苏三离了红铜线。苏三离了红铜线。这老不经我讲头这样，你爹是教过你的？没有。那一定是你爹在唱戏的时候你听过了。他从来不唱。没教过，也没听过。搿三姑娘天才话，到底哪行要明着记住。